小泉洪泰虽然透露，要唔过强风为海面吹到陆地，和中华军人沿海乡镇的农作物接到严害的苦头，农民是损失严重。中华县农损是将近7000万，军人管受灾的面积将近7000公顷，农损估计是达到2亿3000万。采里的稻啊是倒规片，要被割碎，就规个冷气。除了稻啊以外，土豆园嘛同款出现真严重的情形。规个看起全部拢已经打冷气，会出现这款的灾害，是因为少见风台透风，甲海顶的咸粉规个扫起来落地，才会造成农民所讲的盐水癌。这回这盐水癌会真严重，就是这两个真东北贵阳个咸风台了。风台扫起来，伊家海水吼吸起，啊海水是有咸粉，啊咸粉扫落到地开始。中华管护统计，沿海土豆、淮山、红仁儿、甲葱啊等等的农作物，因为盐害受损真严重。中华县的农损差不多有7000万，也若受到盐害影响的，还佫有云林县，边顶的苦瓜、甜，还佫有柚啊，是全部拢凹黄打冷。土豆园内底土豆丛，嘛强要规丛互风烤起来，拢是因为袂挡你即届透风甲盐害侵蚀。柚啊臭大，拢臭大，啊这股你无看，这股也是臭大。哦，这股较大拢影响到啊。目前最严重应该是属花生，大概3000多公顷，还有硬质玉米，因为主要种植在海线，大概1000多公顷。啊，其实经过了解之后，其实各品项都有损失，而目前总损失在云林县大概有2.3亿。云林管护表示，这个小坑洪台的农损有可能有3000万。土豆、等的番麦、甲食的番麦、番薯、甲高丽菜等等的农作物受损拢真吃力。目前统计受灾的面积有6916公顷，其中受损上较严重的是土豆，有3444公顷，已经含车农业部公告，云林是全品项现金救助的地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